纯电车底盘异响问题越来越多，怎么查才能又快又精准？本期视频内含详细测试分析过程与大量实测音频，准备好耳机，一起开启电车 English 诊断之旅。这辆单电机前驱的纯电动汽车，方向盘往一边打死过弯，急加速下，底盘会传来轻微的呜呜声，类似轴承声响。根据故障现象，初步怀疑是左右轮胎的轴承中间的减速器或者驱动电机响。故障发生在加速过弯时，故障又比较轻微，传统的听诊器无法有效识别问题，因此我们使用红 Pico 这类诊断套件来捕捉故障出现时的震动和声音数据。用数据说话，诊断才能更精准。将4通道示波器分别通过4个接口和与加速度计、麦克风相连。A 通道连接加速度计，用磁座吸在左前轮仰角的螺栓上，测的是轴承附近的震动。B 通道吸在右前轮仰角的螺栓上， C 通道则吸在减速器左侧的螺栓上，测减速器的震动。D 通道使用麦克风挂在车内后视镜处，同步捕捉声音信号，连接好设备进行录视。黄色波形是麦克风采集到的声音信号，绿色的是减速器处采集到的震动信号，红色与蓝色分别是左右侧前轮轴承附近的震动信号。以故障时刻3的数据为例，可以发现，在几十赫兹的频段，声音分贝值比较高。这个频段通常和胎噪、轮胎抖动有关系。250赫兹左右频段，声音有个较高的尖峰，且同一频率下的减速器处振动幅值较大。1500赫兹左右频段，声音还有个比较明显的尖峰。故障是呜呜声，这种声音通常来自中高频，因此优先怀疑2和3两个红圈中的尖峰。呜呜声究竟来自哪个频段，又来自哪个总成？我们回放一下采集到的声音。是不是有呜呜声，但不是很明显？没关系，声音来自于震动，震动信号也可以被导出为音频。选择所有时间段的数据，鼠标点右键，选择导出选定区域到 WAV 所有，就会将所有4个探头的信号都导出为音频。我们再来听听这几个音频。是不是都能听到呜呜声？但是 C 通道，也就是减速器这个位置的是最明显的。放大波形也可以发现，异常的255赫兹这里，绿色的 C 通道明显比 A 和 B 通道幅值高很多。但255赫兹就一定是呜呜声吗？我们需要验证一下。点击选项，夹在音频文件，选择刚刚导出的 C 通道的音频，点击创建信号，可以看到255赫兹尖峰很高。点击选项，高级选项。过滤，选择带组，这里将207至293赫兹的频率过滤掉，再次回放。是不是听不到呜呜声了？到这里我们就可以确定255赫兹的异常频率就是客户报修的呜呜声，而这个呜呜声的源头相比于轮胎更靠近减速器。当然，减速器靠近驱动电机，这个呜呜声也很有可能来自驱动电机。但是在电机上增加探头以后，发现依然是减速器侧的幅值更大，因此最终确定问题就来自于减速器。故障总成找到了，那有没有办法再往下找到具体是哪个齿轮有问题？当然可以，你只需要获取电机的转速和各组齿轮的传动比，进行阶次分析，即可将问题锁定至更小的单元。什么？你说新能源车电机转速读不到？那下次我们就聊了如何获取新能源车电机转速。关注红科 Pico，学习更多有趣的波形诊断知识。